大家好，这里是瑶瑶，这是 OOIYBRIG 拍摄的一个小套小模型的视频。然后呢，今天我做了三个差不多类似于表情的东西。然后呢，这有什么用呢？就是说呢，今天你指着这个东西告诉你爸爸，告诉你妈妈说我今天很不高兴之类的话。然后好了，这怎么搭呢？先给你几分钟来猜猜看。好啦，几分钟到了。我先说哪个呢？先说这个吧。首先拿1×4的一个砖，然后再拿2个1×2的带凹槽零件，然后呢再弄一个拱形零件，1×4的拱形零件。我就不拆了。好像要用拆件器吧。这拆件器用起来也真不方便，算了，不拆了。这下面是1×4的一个白色的零件，然后呢白色的砖，然后直接把拱形零件搭在上面，就像它的嘴巴一样，是这个样子。看不到我的表情，不过我估计你能感受得到。然后把带凹槽零件搭在上面，然后完了之后再搭1×4的砖，然后就是这个表情。你猜到它的搭法了。好，继续搭在这儿。接下来呢，搭这个笑的表情。首先呢，拿一个1×4的砖，然后呢2个带凹槽零件，也是1×2的带凹槽零件，然后是1×4的薄板，行了，不给你拆了。越拆越紧，真是的。不拆。然后呢，那你看我这样还是能拆开的，这个就不拆了。这是1×1的薄板零件，要拿4个。然后你这里看一看，然后起丝零件，这是一个起丝砖，它要拿2个，是作为那个嘴巴。然后呢，再把这个带凹槽零件给搭在这儿。这是他的眼睛。接下来把1×4的薄板零件放在这里，再搭2个，要把2个1×1的薄板零件搭在一起，然后再搭在这里。接下来这步呢，就是告诉你它的嘴巴是为什么是笑的，要把这2个起丝砖给搭到这个1×4的砖上面。好了，现在就这个表情搭完了，接下来再搭这个。这个的话呢，我感觉也挺简单的，可能是这几个里面最简单的一个。首先按下面的零件找好，然后再把一个1×4的砖，还有2个1×2的带凹槽零件放在这里。关键是要带凹槽零件是对着别人的，这样的话就是眼睛嘛，不要把带凹槽零件给搭反了就行。然后是一个1×4的薄板搭在下面，1×1的薄板搭在两边。接下来呢，再把1×4的薄板搭在下面，正好这里有2个凸点，然后呢就看上去像一个不开心的样子，是牙齿的样子。然后1×4的砖再搭在上面，然后再放在后面。好了，就这个样子。这是3个表情，然后你刚才猜到它是怎么搭的了吗？
好了，最近我感觉呢，再说一下，这里再提一下，最近我感觉我搭的有点难，然后呢，你们可能有点看不懂是怎么搭的，我感觉你们的话呢，也要精益求精，越来越难，我搭的越难，你们也搭的越难，千万不要取消关注。好了，谢谢大家，这里是瑶瑶，这是 OYYY Break 发射的视频。